洞察真相，找到成长的源泉。每一个当下都在坚定的行动中。欢迎收听费勇的王阳明心学课。今天是王阳明心学课第一单元的第五堂心学课，我要和大家分享的是，如果生命是一棵树，你的种子呢？那么这一课我想对我们这个单元前面几课讲到的关于那个种子法则四个原则做一个简单的总结。我们生下来呢，活在这个世界上，一定要找到自己的种子，我们的一生才会像一棵树一样不断扎根，不断生长。只要有根在呢，就会在四季的轮回里不断生长出新的绿叶。只要有根在呢，枯枝上还会长出嫩芽。那么怎么样找到自己的种子呢？最最关键的是立志，这个是种子法则的第一个要点，也是我们生命成长的第一个要点。你一定要立志，这是王阳明反复强调的。那么有一次呢，他还专门给他的弟弟写了一篇文章，这篇文章里专门讲如何立志。这篇文章的一开头呢，他就说，夫学莫先于立志，志志不立，犹不种其根而徒是培庸灌溉，劳苦无成矣。大概的意思是呢，学习做人一定要先立志，假如不立志，就像没有种种子，而只是徒然的做表面的培植灌溉，那么就算再辛苦也不会有任何收成。接着他又说呢，士之所以因循苟且，随俗习非，而著归于屋下者，反以自治夫立也。意思是世界上的人之所以跟随大众，得过且过，随顺恶俗旧习，最后变成格调低下的人，多是因为没有立志。那么怎么样才是真正的立志呢？就是一定要找到一个高于世俗的人生目标。就像王阳明在他那个时代，人们普遍读书是为了做官，但是王阳明少年时代就立下了一个志向，读书是为了成为圣贤，那么一下子就和同时代人拉开了距离。这个是种子法则的第二个要点，就是说呢，你一定要有高于世俗的人生目标。那么世俗的人生目标和高于世俗的人生目标有什么区别呢？一般来说呢，世俗的人生目标带来的是成败的较量，痛苦快乐的交替，人生就是一场竞赛，而高于世俗的人生目标带来的是成长的经验，人生就是一场修行和体验。比如你把当官作为一个人生目标，那么你就会和很多人去竞争一个厅长的职位，一个处长的职位，获得了就是成功，得不到就是失败，成功了就快乐，得不到就痛苦。但是呢，假如你把成为圣贤作为目标，那么你是在和自己竞争，每一步都是在成长，每一步都是在成长的过程里体验各种各样的经历，每一种经历都可以转化成一种有益的推动力，推动自己的成长。高于世俗的人生目标呢，不是一个口号，而是要落实到具体的生活里。这个时候呢，就需要遵循核桃原理，每天做事情呢，一定要有排序，要学会做减法。更重要的呢，是要有正向的思维方式，要跳出自己原来的条条框框，去重新看待一切事物。那么不管做什么事的时候呢，都能够像海绵一样吸收能量。当我们跳出原来的条条框框，用正向的思维方式去看待一切事物的时候呢，在我们生命里的每一个行为，每一件事情都不会是浪费，都是在积累，都是在成长，都是在生长。那么这个是种子法则的第三个核桃原理。核桃原理中的正向思维呢，
需要一些基本的价值观去贯穿，而这些基本的价值观就是一以贯之的东西，就是我们自己必须要遵循的做人的原则。王阳明遵循的是儒家的忠恕原则，忠恕原则呢，包含了两方面的内涵，一方面是完善自己，另一方面是利益他人。假如我们去观察人类社会中各种种族、各个宗教所弘扬的正向的做人原则，都会包含了这两方面的内涵，就是一方面是完善自己，另一方面一定是利益他人。为什么包含了这两方面的内涵就能够让我们更好的做人呢？这里面可以从心理学得到一个简单的解释。在探讨人类如何解决焦虑这样一个普遍问题时呢，阿德勒他有一个观点，他就是说呢，只有心怀人道的合群者才能无焦虑的度过一生。他的意思是，一个人只有怀着无私的利他心去面对焦虑，焦虑才不会成为一种困扰的情绪。而另一位心理学家龙格，他就认为焦虑是集体无意识的非理性力量和意向入侵到意识的心灵时候个体做出的反应。那么按照他的思路呢，当无意识出现的时候，用理性去面对，产生的恰恰是焦虑。所以呢，龙格就企图从那个原始人的仪式啊和禁忌，以及我们东方那种神秘主义文化中去寻求面对焦虑的精神资源。那么龙格的意思是什么呢？其实他就是说呢，人只有面对自我的真相，在面对真相的过程里完善自己的心理结构，才有可能真正克服焦虑。那么阿德勒的方法也罢，龙格的方法也罢，都意味着人可以依靠自己的觉悟，从根本上解决焦虑的问题，把焦虑转化成正面的能量，推动生命积极前行。而这两种方法呢，一为利他，一为自我完善。就是阿德勒那种方法就是利益他人，龙格那种方法是自我完善。那么我们只有在不断的自我完善，不断的利益他人的过程里，才会彻底解决焦虑的问题，才会真正成就自己。那么这个是阿德勒和龙格的那种心理学层面上的一个解释，讲了就是说利益他人和自我完善的这种重要性。那么归纳起来呢，其实种子法则的四个原则呢，归根结底就是励志。当然也可以说呢，这四个原则，每一个原则只要我们坚持了，其实呢，都可以让我们找到我们生命的原动力，找到我们生命的种子。我们每一个人呢，都是可以通过励志，或者说通过为自己确立一个高于世俗的人生目标，或者说呢，通过做人的原则，或者说呢，通过核桃原理找到自己的种子，找到自己生生不息的原动力。而在王阳明那里呢，他就用励志把其他三个原则都包含进来了。那么王阳明讲的励志呢，其实并不是我们一般人讲的人生理想，更不是具体的做什么职业的理想。励志呢，并不是要确定这一辈子要做什么职业，要赚多少钱，或者要读什么大学。王阳明讲的励志不是这个意思，而是种子的意思。在王阳明看来呢，在我们决定要做什么职业之前，在决定要赚多少钱之前呢，在决定要读什么大学之前，首先要立志，就是确定我应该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我为什么要活着，我最终安身立命的地方在哪里，我的信念是什么，我的价值观是什么。就首先要明白我应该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然后你才能搞清楚我想要成为什么样的人。举一个例子，前面王阳明对学生讲要在忠恕上下功夫，就是一以贯之了。这个忠恕呢，是儒家对人的一种要求，大概的意思是一个人应该尽心为人，推己及人。假如我们确定了我应该成为一个忠恕的人，
那么就是找到了一颗种子，一个源头，可以贯穿在我们所有的事情里面。也就是说呢，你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都在实行中恕之道，都在做同一件事情。按照王阳明的思路，应该先确定了我应该成为一个实行中恕之道的人这样的一个志向，才去考虑选择什么样的职业，赚多少钱之类现实的问题。这样呢，会让一切的现实问题变得容易，因为你在行中恕之道的过程里，会产生一种吸引力，能够把正向的能量吸收，来推动你做的各种事情。那么一旦确定了我应该成为什么样的人，这样的志向就会像一颗种子，让你的生命不断成长。一旦有了这颗种子呢，就接通了你的生命和宇宙的本源，让你的生命获得了一种能量源。那么一旦有了这样一颗种子，那么不论你做什么事，按照王阳明的说法，其实你都是在做同一件事情。那么做任何事情呢，都会为你带来源源不断的能量。那么这个才是王阳明所讲的励志的意思。励志就是要为自己的生命找到一颗种子，一种能量源。那么关于这颗种子呢，在王阳明心学里面，开始的时候呢，王阳明把它叫做天理，后来把它叫做良知。王阳明认为呢，良知就是种子，就是我们生命的能量源。任何时候呢，我们只要找到了良知，生命就会源源不断的成长。所以呢，归纳起来就是说，做事的背后是做人，但是做人的背后是什么呢？是天理，是天道。天理天道，通俗的说法就是自然法则，是宇宙能量。所以呢，励志呢，就是把人和天道链接了起来。所以我们应该经常想一想，假如生命是一棵树，那么我的种子在哪里呢？当想明白这个问题的时候，实际上呢，我们就把自己和天道链接了起来。一旦把自己和天道链接了起来，那么我们的内在就有无限的能量。那么今天就讲到这里，下一节课呢，我会和大家分享关于种子儒家怎么说。愿我们每一个人呢，都像一棵树那样生机勃勃，活力无限。生机勃勃，活力无限，才是真正的生活。